老头子，嗯，我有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，你想先听哪一个？好消息呀。好消息是咱们老二也出生了，是吧？那坏消息呢？坏消息是没有完全出生。啊？来，出来跟你爸打个招呼。爸爸，爸爸你在哪里？我操，这什么玩意儿？咋还戴个头盔？你咋扶的？我咋扶的？他台湾不正常要我吗？老爸台湾还没出来吗？忘你了，娃娃忘你了，回答呀！这我咋回答？别动，别动！哎，你这扶不扶呀？我不服了，要扶你。我哪会扶？不让他在那扶妈妈，等他腿都麻了。妈妈，娃娃肯定是饿了，爸爸给你吃鱼，吃完鱼再让你妈扶一扶。哪里哪里？鱼在哪里？这儿，爸爸在这儿，看这儿，看这儿。哎呦，我能看这个蛋你。是咋想的？娃娃的头都要卡住了，你还喂？完了喂！我这不是着急吗？咋那蛋卡住？又不敲了摔去了？你瞧瞧你说的是什么话？你把娃娃脑袋敲坏咋办？那咋整呀？你来扶一会儿，我出去活动活动腿。好吧，那这条鱼就我先吃了吧。走吧，我看这个小蛋跑。老爸你干嘛呢？你说干嘛呢？扶你呀！那我是不是应该在你下面呀？啊？哦，对，快点来，快点来，这啥脑袋？老爸你是不是不会孵蛋？开什么玩笑？爬好了，老爸我喘不上气，你到底会不会孵蛋？我要走人了。别吵了，你不得劲儿，我还不得劲儿，我还是找你妈去吧。哎呦，哇哦，天亮了吗？好耀眼，老爸，老爸，嗯，哟，你老弟的头盔哪去了？被你一脚踹飞了。细熊呀，细熊，老伴儿，老伴儿，我也太牛了，踹哪儿去了？哦，这儿，老爸，我的头好用。没事儿没事儿，刚出生都头用，快让它越多，别再卡住了。